少人会 cash 啦，除非老爸帮，对不对？啊，老爸有 cash 不到你啊，都是给你 deposit， 然后你就去还车贷、房贷，对不对？很多要还，还有电费、水费，什么都好像你欠了这个地球，一直说欠了地球。原来最有代价的，在伊甸园里面，上帝所说的哦，神创造第一个男人、第一个女人的时候，在伊甸园哦是没有罪的，那时候不会犯罪的，所以那个地方哦全部是免费的，一说免费的，直到魔鬼哦在古蛇的身上哦引诱了夏娃第一个女人哦，说哦神真的是告诉你们，这个树分别善恶果树不可以吃呢。所以呢，你吃了哦，你眼睛明亮哦。一说眼睛明亮，哇，女人很什么？很，男人很理性，女人很什么？对啊，你说到每个东西哦，我眼睛如同什么什么啊？哇，有悦人的眼目啊，那个果哦，哇，请问女人喜欢每个东西吗？弯不大骂你才会去吗？男人一定是跟在后面，女人一定是跟在前面，一直看看价钱。男人一直算价钱。Lord, move her away in Jesus' name. Move her, move her, move her out of the shop, out of the shop now in Jesus' name. 那不是赶鬼，那是赶老婆出来。行情不好耶，对不对？啊，男人啊，紧张的要命，每次去 shopping 的时候一直算 how much I left。女人一说 how much I can use。女人一去到 shopping mall 哈，你看她的样子特别漂亮。男人啊，是开心，但是走路有点脚步很重，因为他出来就看她了。哦，不是啦，讲笑而已哈。所以哦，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。所以我们做父母亲的哦，都为孩子牺牲的。有多少位有孩子的、有孙子的举手，举高高。孩子出来你都忙一辈啊，孙子出来你完了。哎呀，命都给你了。